枪战法金冲锋队落叶陈才能新兵夺取襄阳郡马到陈德公踏踏踏平本帅斗争在我之此公虎抗驾前为臣官拜大元帅我知就去夺取尽是天下民国统领雄兵十万攻取金乡一大一腾之我不免先可襄阳后去荆州这众相的官让并进襄阳啊不敢把月亮给上房揭瓦没人敢拦着要吃饭大摆桌先吃馒头80个再吃米饭2大锅吃完了饭我嘴里都渴龙井茶跑了2斤多睡醒一觉耷了脑壳肚子硬的赛秤砣满城的大夫都请到个个摇头无计奈何请了个老头好了好脉开了个方子倒也不多我妈一看扑哧一乐原来是上边写饿他3天准能活准能活我寻常想当初我妈在家之时我是吃喝玩乐任我逍遥啊可我妈死了以后我爸爸这个老头子可就大不然了成天就把我关在书房请了个教书匠什么诗云子曰子曰诗云他不知所云我也糊里糊涂哎呦今天在学馆和我那些众学友论起家事来了这个跟我说他是将门之子那个跟我说他是宦门之后在我面前是夸了又夸讲了又讲啊轮到不才学生我这儿了我是对答不出羞愧难当啊嘿嘿这时候我想起我妹妹来了我妹妹是人有人才文有文才有嘞我问问她去我就是这个主意找我妹妹冠娘去
为此爹爹时常与他生气。奴家官娘自幼不喜女红，爱惜无益，这且不言，今早与爹爹问安一毕，不免看守小妾。新来无事空泛泛，手拿不是心满张。走啊！什么呢哥哥啊，我这儿看书呢。嘿，妹妹你可真用功啊，又看书呢。哥哥，我看的是前朝少年英雄的故事，看完了之后我还在上面写了一首诗呢。怎么着，你又写诗了？妹妹你念给哥哥听听啊。哥哥啊，我念给你听听。哎，念给哥哥听听啊。幼小志抽群。哦，肉臭食难闻。什么呀？啊，幼小志抽群，就是说我的年纪虽小，可是志向要超过一般人去。嘿，你瞧我这个妹妹有多大的志气啊。那么第二句呢？第二句是啊，胸透敌万人。哦，用刀去万人。哥哥啊，胸透敌万人，就是说我胸中的韬略万人难敌。嘿，你瞧我这个妹妹啊有多大的心胸啊。那第三句呢？第三句是啊，缘何是红粉。什么？原汤肉丝粉？哥哥啊，缘何是红粉，就是说为什么我是个女孩子呢？哦，这个我懂我懂，他你们女孩子就爱往脸上擦印着抹粉，所以叫红粉佳人。他我们男孩子就往脸上擦白面了，所以叫白面书生。哥哥、啊、你可真有意思。哥哥爱开玩笑。那第四句呢？第四句是不得救生民。哟，这是什么意思啊？就是说啊，我不能够解救黎民百姓的痛苦。嘿，你瞧我这个妹妹啊还真是胸怀壮志啊。哥哥啊，我时常羡慕那些前朝的古人。前朝的古人你羡慕谁呀？甘罗。干了，有酱黄瓜吗？哥哥啊，你怎么老说吃啊？哥哥我爱吃。秦朝的甘罗12岁的时候就拜了宰相。还有周瑜。什么？刘瑜？哥哥啊，三国的周瑜是东吴大将。哦，后来火烧曹兵83万的就是他。哦，哥哥啊，你瞧我也老大不小的了，我成天坐在屋子里头描花绣短儿，比起人家嘞，我又算什么呢？哎呦，我的傻妹妹，哥哥我都18了都不着急，你着什么急呀？嘿，哥哥啊，人而无志，寸铁无钢啊。这话说的有道理啊。哎，哥哥啊，你上我这儿干什么来了？
妹妹有所不知，愚兄有所不知，祖宗有所不知。你哪来这么三不知啊？我说妹妹，哥哥的来意你知道吗？哥哥你干什么累了？这就是妹妹有所不知。哦，那什么叫愚兄有所不知呢？那咱们家的事情多着呢，哥哥我知道吧。哥哥啊，你不知道的事情啊可就太多了。对喽，这就叫愚兄有所不知。那什么又叫祖宗有所不知呢？那咱们家祖上是怎么个人，哪么个人，怎么回事情我都知道吗？哥哥啊，我看你呀什么都不知道。这就叫祖宗有所不知，凑在一块儿这就是三不知嘛。哥哥，此话从何说起呢？说起来呀也不怕你笑话，今儿个在学馆和我那些众学友论起家事来了。这个跟我说他是将门之子，那个跟我说他是宦门之后，在我面前是夸了又夸，讲了又讲啊。轮到不才我这儿来了，我也不知道咱们家是怎么回事，我是对答不出，羞愧难当啊。这时候我就想起你来了。妹妹你多知多懂，咱们家的事情你都知道。怎么着妹妹，今儿你呀从头到尾跟哥哥我絮叨絮叨，明儿个我也好跟他们砍上一砍呐。哥哥啊，这都怪你平时不好。你平时好玩成性，不思上进，事到临头怎么不丢人呢？丢人就这一回，下回不丢不就结了？哥哥，从今往后你要用功读书，要学我家前辈的贤人。贤人？我早就成贤人了。你闲在哪里呀？我呀，哪有大戏坐下就看，哪有好玩的我到哪就玩，我这不是闲人了吗？我说的是圣贤之贤，就是大贤人。哦，那就更好办了。妹妹你找几个人的扛口大缸来，把哥哥我降在缸里头，再弄他80斤闲银往里边这么一撒，再找块大石头往上这么一压，压他10天半个月，再把哥哥我捞出来，我比那咸菜还咸呢。哥哥、你又开玩笑了。我说妹妹、你呀把咱们家的事情赶紧跟哥哥我说说吧。哥哥啊，你当真要问呐？我当真要问呐。好，哥哥听了。说给哥哥听听。Woo!
回我可明白了，闹了半天咱们荀家净出好样的。妹妹，我呀也别闻着了，干脆我跟你学点武的得了。哥哥啊，你这样不耻下问可真不错呀。嗯，可是我又会点什么呢？你会什么教我什么呀？哥哥啊，我就会点拉弓射箭。哦，拉弓射箭。得嘞，今儿个我就拜你为师，跟你学拉弓射箭。那哥哥啊，那咱们出去找个宽敞地方。哎，好，咱们走。走着。哎，走。哥哥啊，我拿着弓。哎，你拿着弓，我拿着箭。你拿着箭。哎，走。走吧，哥哥。走着，走着。哥哥，哎，听我告诉你说，无规矩不成方圆。拉弓射箭呢？也是一样。哎，这话说的有道理。嘿，哥哥你瞧啊，啊，这就是我时常练习的地方。嘿，这块地方可真好啊。哥哥，哎，你瞧着啊。嗯，左手执弓。左手执弓。不错。右手搭箭。右手搭箭。哥哥，你给我一支。哎，哥哥啊，就瞧着天上的飞鸟，就朝着它飞的方向，就这么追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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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它来一个射鱼指天。哎呦！哥哥，你没事吧？你留什么脑袋呀？哥哥，我跟你闹着玩呢。吓死我了！我射的好不好？你射的可真好啊！哎，妹妹，那地下跑着呢。要是地下跑的呀。啊，哥哥，哎，再给我一支箭。哎，再给你一支。哥哥，哎，要是地下跑的呀，还有一个名堂呢。有什么名堂啊？这就叫荡底藏身。哎呦，妹妹，又吓死我了。哥哥，你没事吗？你留什么脚啊？哎呦，我说妹妹，常听人说这百步穿杨是怎么回事啊？哦，百步穿杨啊！啊，百步穿杨就是在百步以外能射穿那小小的杨树叶子。哦，哎，哥哥啊，那可不是步箭了，那是什么箭呢？那是马箭呢。哦，骑马射箭。嘿，骑马射箭呐，可就更威风了。两军阵前假作败下阵来，然后扭转身去弯弓搭箭。哥哥，哎，这就叫明枪容易躲，这暗箭。
车下。好。快叫巡从来过呀枪。你速速开陈归降，只若不然，杀贼的臣去击穿八六。老夫奉命把守襄阳城池，启用尔等检阅造反。三军的六，昏木雷石打下这啊，攻阿臣。则人多势众，吩咐小心把守城池，无令不可迟战。好。军送老儿敢冒我雷池去伐，若不是马走日飞，险遭不测，襄阳城防守甚严，即使燕恩功能破要我了我，我不免将此城团团围之，待等弹尽粮绝，他等是必定归降，这众将而官将襄阳团团围吃了。啊！昏木雷石打下，可那杜泽并未收兵，扬言要将满城的众百姓活活困死城内。速速报与公子小些知道。得令。哎，召。形势危急，难之当啊！众将请拿帐。来也。参见太守。众位乡亲。太守，杜曾攻取城池，
太守引火吩咐，那杜增带领10万人马向襄阳团团围之，不知众位将军可有佳语之策？其太守则兵10万有余，我城中兵将不足2万，敌众莫寡，末将以为只可坚守，不可吃战。若不吃兵，一旦责任攻破城池，岂不是坐以待毙，举遭杀害？将军言得其实，不如我等杀之重围，与则决一死战。启禀太守，闻听杜增骁勇善战，十分残暴，我想太守日经年迈，岂是他敌对手？不日启程逃走，报名要紧。是啊，望太守三思。太守三思。如此事来，战不得，战不得。向我询问一时英明，大敌当前，因一生报国的才识，昔日廉颇黄忠而为老英雄，尚且报效国家，奋勇杀敌，我虽年迈，也宁愿战死沙场，万不能做那弃城逃走的千古罪人。那位将军愿代战率营，待老夫亲自出战也罢。兵临城下无人挡，哪个国事事不详，因心交易中将在旦夕，为父拼着老命不要，也要与那子决一死战。爹爹，杜增虽然厉害，这襄阳城池也还坚固，足可保守。大家还是快想个计策退敌的才是啊！是啊，大家想来。不是终日无所用心，难挨哉！你在做什么？读书啊，读通了好用计呀。你有何妙计？听我跟您说啊，只需大旗一面，上写斗大一个男子，高高挂在城墙之上，那贼一见，自然不战而退呀。这是何故啊？嘿嘿，这就叫知难而退嘛。呸！事到如今患乱将，又自日此等惨伤，千万苍天悲声啊！守宛城，若得他来相救，此为可
是啊，像那石兰将军乃是我的故里，若得他来相救，此城有救也。只是这责兵甚多，何人前去求救呢？事已如此紧急，女儿我去。平日见你颇有见识，今日看来你那蠢子一般的糊涂。你捎带上我干什么呀？像那独尊带领十万之众，你一个女孩儿家焉能充斥重围？倘若北起，岂不是拼搏送命？你还不与我退日后谈？去吧。只是责兵把守森严，倘若有事，我儿岂不是丧了性命？无人出去求救，城破之日也是一死，不如舍命。万一侥幸冲出重围，一来保住国家的城池，二来救得襄阳百姓，岂不是两全其美吗？听你之言，是一定要去呀、啊、女儿一定要去。小姐之言甚是有理，还需想一计策，驰骋才是。但不知你是怎样的去法呢？贼兵甚重，百日难行，必须夜晚三更时分，爹爹先将东西两门放火，女儿趁乱从南门坠城而下，直奔宛城搬兵。我等情愿护送小姐取之完成，搬兵求救。列位将军，还是辅佐爹爹护城的要紧。只是你一人前去，如何冲那十万之众？想当年赵子龙披马单枪长坂坡大战，曹操称他一身是胆，田单守寂寞纵火牛而破燕将，人称他千古奇谋，所以曾子曰诚其心，孟子曰正其气，不怕是女儿，只要有胆气，随千万人吾往矣。我儿有此胆量，甚是可嘉。只是若有半点差池，将我诱惑见面去见你那下士的啊亲娘啊。我儿虽然有志了，年少未曾进战场，你今要去搬兵将，好叫为父挂心。Yeah.
此，为父也不拦阻于你，我儿改装去吧。儿遵命。看将起来，身难亦无用，养女又何妨？一十八岁的儿子不及这一十三岁的女儿，真乃憾事。夫子教我以正，夫子不能以正心。你又在做什么？念书啊。如今不要念了。爹爹，先前是孩儿我不听您的话，没好好念书，那都是孩儿我的不是。刚才听我妹妹一席话，真是句句在理，让我这个做哥哥的自愧不如。从今往后，我也要跟我妹妹学，用功读书，发愤图强，做一个寻家的好儿郎。好了好了，我儿从此立志发奋读书，为父也就放心了。多谢爹爹。众军唤马童来见。马童来见。来也。参见太守，有何吩咐？老夫命你护送小姐托为班兵求救，你可愿往？臣蒙太守抬案，马童情愿护送小姐，纵然粉身碎骨也在一所不辞。于此甚好，一路之上细心照料，不得有误。遵命。寻常一路之上为保障，舍身为祸，心里呀you
我妹妹打扮起来可真漂亮啊。儿啊，为父特命马童护送于你，一路之上需要小心。女儿知道了。儿啊，今晚三更时分，为父命人先向东西两门放火，再以一队人马从北门杀出诱敌。那杜宗必然前去接应，此时儿从南门坠城而下，直奔宛城搬兵。乱象皆辞去，旗开得胜，马到成魔。列位将军，自古道将在谋而不在勇，兵在精而不在多，我等同心协力护卫城池，待等搬来救兵，何愁贼兵不破。Thank you.
镇守雄关，怀赤胆，报之家，做义务推王道东南半壁见邦家，本帅石兰尽是微臣奉命镇守万城，以待登敕。闻得杜增兵困襄阳，为此操演兵将，斩唐军。有伺候了。啊！秦元帅，先有襄阳太守吕公子引门求见。哦。荀太守乃我之故知，他的女儿到此，莫非襄阳有失？快一快，有请。是，有请荀小贤。将军在上，待奴大礼参拜。某乃太守故吏，焉敢当此大礼？将军呐、襄阳北屯风，不透大山里张雨柳，山东鸡西丁发油，不巧傲气在城楼，不曾粗鲁小烈实在令人可敬，某即刻发兵就是，特重将官。兵发襄阳，去者。啊！
甚是骁勇，末将不是他的对手，是你枉费徒劳，惭愧呀，惭愧。胜败乃兵家常事，将军不必如此。只是适才杜增身负箭伤，只怕未必善罢甘休吧。这启禀将军，有一女子求见，唤她前来。有我请。参见将军小姐。兰心，你怎么来了？刚才你们与杜增交战，我们在城楼上都看见了。老爷修书一封，叫我趁乱之际送出城来交与小姐。啊，爹爹的亲笔书信，待我一观。官良爱女，英勇杀敌，敌众我国，危在旦夕。为父心急如焚，誓与孤城同归于尽，封我儿速速逃生，留我寻门一脉相迎。快赴荆州去吧。二位救命之恩，官娘终身不忘，待我女扮男装去往荆州二次搬兵，二位请上，受我一拜。Thank you.
到此忘本呢？好，石某遣番中了寻僧老儿调虎离山之计，幸好搬来的人马兵力微弱，难救襄阳，只是某家被那马上女子剑伤旁臂，毫不怒恼，也曾命人追砍与他为剑回报。问走，启禀元帅，马上女子被我等擒住了，朕乃大功一件，将他押了上来。押上刀。这一女子你是何人？巡官娘。怎么讲？你姑娘巡官娘。哎呀呀，哈哈哈。本帅再来问你，前番去至宛城搬兵之人可是你？正是。哼，如今北某亲至，看你缓慢何迟搬兵，哎哟，将他与我压了下去啊。巡官娘虽已被谋擒之，只是襄阳城防守森严，一时掩恩公恩破。要问要问，我不免挑选帐下年轻美貌的兵丁，假扮巡官娘的模样，前去炸开襄阳城，然后杀进城去，襄阳岂不是唾手而得？人言我是不谋不想，今日也要用气量，寻送爱女难辞荒，打开城的去去向了墙。哎呦，我们帐下可有年轻美貌之人？有一崔使官，年轻貌美，名唤刘木丁。速速唤他前来。刘木丁进帐来了。正在营中起灶，忽听主帅传召，走进帐区跪倒，听他怎生言道。元帅在上，小人柳木丁叩头。罢了，抬起头我来。谢元帅。哎呀呀呀呀，哈哈哈哈哈哈。元帅为何发笑？众将道你美貌，今日一见面果然不差。柳木丁有本帅平日待你之何？待小人恩重如山。好，今天晚间命你扮作女子模样，前去炸开襄阳城，若是成功，保你的富贵不孝。但听元帅吩咐。你等要好好地教导于他。是。这众将官有今夜晚间夺取襄阳城，你等先行埋伏，不可轻举妄动，威令这差。
兵。父子们抵了关东啊京，他的是则子有功臣，爹爹开城啊。何人叫臣？我是冠娘啊。哦，莫非是我儿搬兵回来了？我妹妹回来了。啊，寻常，你仔细看来，可是你的妹子啊？我是没用的人，你别指着我。自己的妹子还不认识吗？我妹妹是你姑姑。呀呸！乃是我的女儿。是啊，你父女还不认得呢，更甭说兄妹了。何也之间，我老眼昏花，看不明白。我眼睛也不大，你看不明白，我也看不明白呀！哎，这到难了，快快开城啊！哎呀，这边如何是好啊？嗨，这有什么难的？给他开开不就得了？若是责兵诈臣之计，哪还了得？哦，是这么回事啊！哎，对了，我去城门洞上瞧瞧，他要是假的，我就给他来一个哇呀呀呀呀呀呀呀！您听我这么一嚷啊，您就赶紧把千斤闸放下来不就得了？呵呵，速来到你去带金线策计破获兵法。嘿嘿，我一肚子兵法呢。来，恭敬伺候，吩咐开城。开城开城。将领速将下班官粮的泥口压了上来，压上来。胆大泥口竟敢前来扎城，推迟斩了。哎，慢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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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怎么咱们城里有女子出城搬兵，杜增手下叫女子扎城，他哪有这么巧的事儿？再者说了，他要是杜贼掠抢来的女子，咱不就成了滥杀无辜了吗？哈哈，怎么今日你倒如此地聪明起来了？就依你之见问他一问。我是得问问。哎，这女子，你是一贯做贼呀，还是被杜僧掠抢来的？启禀老爷公子，小的不是贼人，是在营中烧火做饭的。小的也不是女人，是受那杜贼的逼迫，才男扮女装前来扎城的。嘿，你瞧你瞧你瞧，幸好问了一问，要是糊里糊涂错杀了好人，难免报应。倘若报在自身，哎，不过自己倒霉；倘若报在儿孙，那我可就受了连累了。又来胡说，来又暂且将他压了下去，吩咐众将小心把守城池，不得有误。压下去。
乡亲内到如宝，老夫奉命去征讨，村长先生是两个考，俺求你就能上那泽道，还个名目也三国关公相似，莫进敌隆安，镇守荆州，所剩一子，名叫周父，年方15岁，曾受一任传授，颇知兵法，且知杜涛兄弟攻烦我关，使我前来讨看先生，殿下火攻之计，将他杀退。进门杜森兵困襄阳，为此命我儿日夜操演人马，朕是人众家辅佐根基后，要学关公举杀阿刘。年少英雄志亮幽，忠君报国觅封侯。参见父王帅，一旁坐下。有座。某儿操演人马，众将不误，可乘其否？众将不误，甚是奇珍，朕尽力也。此乃先生之功，父帅言得极是。啊，爹爹，闻听襄阳被困，孩儿有意前去解围，不知爹爹意下如何？母儿不可鲁莽，待为父与先生共商破敌之策，再做道理。走。启禀都督，今有巡太守公子求见。哦，有请。有请巡公子。荆州孤军，臣晚候，万里江山日化土。都督在上，小将大力参拜。刚才与老头闭目痛伤，知心常理。都督乃国家重臣，焉有不拜之礼？公子见过陶先生。哦，陶先生。王儿见过荀公子。
宣公子。公子请坐。谢坐。请问公子到此何事？启禀都督，见则督政围困襄阳，家父特命骁将到都督帐下借兵求救。督政有勇无谋，令尊深知兵法，襄阳防守甚严，何用老夫欲进讨伐？襄阳乃荆州门户，倘若襄阳有事，荆州恐亦难保。家父虽深知兵法，怎奈兵未将士，还望都督早行人马以救微臣。则是方丈未可轻敌，倘若老夫抽师不利，荆州大事去矣。妇人女子尚且小命将长，都督掌握重兵，见则不战，岂不被天下英雄耻笑？恩臣故兵贵神速，不闻巧迟，昔日照顾日机，切符就照，人称见过丈夫。我虽不敢枉别故人，只是家父被困，我这个做女。啊，公子，你什么？我这做儿女的不能替父分忧，贪生何意？老夫其实切则不战，乃是吃重养子，老谋深算耳。都督此言thank you.
小将军。那玄太守与副帅素来交好，玄公子不辞艰难前来借兵。副帅李英速传将令，整顿人马即刻发兵解救襄阳。二位小将军言得其实。阿都督，山人以为那督镇久攻不下，则是必错。我们此时前去大功可成，况且襄阳北困日久，城内必然弹少粮缺，还是早日发兵才是。先生所言极是，老夫发兵就是，众将而滚，兵发襄阳。去压凭三寸舍，求来十万兵。哎，我怎么这么糊涂啊？我穿了一身男装，在周都督面前讲金比古，竟说了写个女子的故事，这可是一个大大的破绽，幸而我说的无心，他们呢也听得无意，未必能窥破我的行藏。来此一试，襄阳地界，远远望见周家人马来。仁兄来此一试，襄阳第一界。大军闲了数日，一路劳乏，即到襄阳地界，就此安营扎寨便了。仁兄，请来传令。岂敢！如此，你我一同传令。得军师们，就此安营扎寨，明日与那则决一死战。啊！仁兄军令森严，朕乃大将之才。学仁兄夸奖了。仁兄再次
印，待小弟依着仁兄之印，另立一小宅，告辞。且慢，朕要与仁兄共议破敌之策，何不在一尺扎印？啊，怎么一尺扎印？一尺扎印。恐有许多地不便吧？同心破则有何不便？啊，这个。好，日次你我一同扎印，这便才是仁兄，请请。小弟此番前来借兵，全仗仁兄从中为力，小弟当面谢过。岂敢！为国先老理当如此，寻仁兄青春年少，有此胆力，令人钦佩。我有意与仁兄结为金兰之好，不知仁兄意下如何？这，小弟怎敢高攀？想是非薄小弟。来来来，你我点起香烛，拜过天地。干嘛拜天地呀？结为兄弟，理应拜过天地呀。那可使不得。自古英雄相爱，便可结为异姓兄弟。像战国之时，杨炯爱左伯桃；三国之时，刘关张桃园结义，谁人不知，哪国不晓？难道仁兄怪我心急破城？我这道仁兄是真心交友，怎奈我是个委屈。委屈什么？我是为赤臣搬兵救父，待破泽之后秉这家父满朔郊游，就是给你做。做什么？做一个真朋友，何必做假兄弟呢？哈哈哈哈哈哈！仁兄既然应允，待等破泽之后再行定交，也就是了。赵王，日后典礼也是一样，何必急在一时呢？寻仁兄，你我已是至交的朋友，今晚我二人同榻而眠。什么？就是一块睡觉啊。哎呦，越发的使不得了。哎呀，仁兄休要见外，想你我同榻而眠也好，随时商议军务大事。况且桃园兄弟也曾同榻而眠，你我何不效法古人？你倒效法古人了。可是我一个人睡惯了，俩人我睡不着。什么？仁兄怎么学起大姑娘来了？来来来，带愚兄与你卸甲。且慢，小弟告便。请便。哎呀，且住，此人真是一位才高志广的英雄，又有一番淳朴气质，我二人一见如故。可是他要跟我拜把兄弟，又要拜天地，还要跟我一块睡觉。那要是拜天地在一块睡觉，那不成了？哎，我有主意了。仁兄，仁兄，你看夜半进甚，我们何不偷印劫寨，杀那个杜增一个措手不及？此举甚好，有道是兵鬼神速。
失败。有，所以本帅杀王敌营去斩。
此乃藩内之事，仁兄不必如此。请都督小将陈重一叙。好，襄阳臣去而查。请。姚臣晋州大都督周防接了襄阳之位，快快开城。果然是周都督的旗号，吩咐开城。开城开城。你怎么穿成这个了？男不男女不女的。啊儿啊，可曾看见你的妹子啊？看见了。我怎么不曾看见呢？老眼昏花的能看见什么呀你？周都督到。哦，有请。有请啊。云太守周都督啊！干老周都督陶先生亲率大兵扫灭贼寇，徐某当面拜谢。太守，你是虎臣有功，下官惭愧，就请都督进城。请。见过太守，请。啊，荀太守，唐先生，我这里有诗信一封，太守即可以观。哦，好好好，待老夫仔细看来。哎呀呀，原来是为小女的婚姻大事，全仗唐先生啊啊！陶先生，请请。有劳都督亲派大兵扫灭贼寇，就此微臣荀某当面谢过。岂敢，此乃分内之事，火速挂齿。太守是受微臣临危不惧，令人可敬呐。惶恐啊，惶恐啊！太守为何不见令郎公子啊？小儿乃是个无用之才，都督替他做甚？哎呀，太守特遣了，快快前来相见吧。都督不见也罢，见见何妨啊？哦，好好好，待我唤他前来。寻常，寻常，快来！哎，来了。说歇会儿，又大惊小怪的。寻常，快快见过周都督。什么？周都督？不是早让诸葛亮给气死了吗？休得胡言，还不上前见礼。嘿，参见周都督。
荆州版本的巽公孙甚是英俊，如此看来怎么有幸而蠢笨呢？啊，我离开我爸爸就聪明，见了他我就犯傻。啊，荀太守，你有几个儿子啊？仅此一子。这位公子不是借兵之人呐？借兵？我连水也没借来呀。好了好了，啊，荀太守，快快请来令爱相见吧。哦，好好好。官娘，官娘快来。妹妹，爸爸叫你呢。儿啊，还不快快见过周都督与陶先生？女儿不去也罢。我儿乃巾帼英雄，何必如此？快快上前见礼。是，拜见周都督、陶先生。走，此位是？这是小女官娘，荆州版本的分明是一男子啊。都督此番失了也礼了。此话怎讲？女公子荆州搬兵之事，一番将进比故，是的都是巾帼英雄的故事，下官便略记一二了。他瞒得过都督，也能瞒得过下官。我就知道这地方是个破绽。啊，荀太守，下官的诗信可曾看过？老夫依然看过了。荀州两家皆为秦晋之好，太守意下如何？本督讨探提亲，望其姻缘。但不知公子是何心意？岳父大人请上，受小婿大礼参拜。贤婿快快请起。我儿见过荀家兄长。荀大哥，冲你呀，我这剑也学不成了。儿啊，你意如何？我的女儿，我明白她姻缘了。儿啊，还不上前重前一礼？小姐，前者小将有所不知，有何冒犯之处，还望小姐见谅。心情已忘。
六，待臣人即刻完婚，后堂白宴与周都督陶先生合宫，请。